日前基辅政府曾经对外警示俄罗斯正在加强乌克兰南部的兵力，而三号乌克兰西南部黑海沿岸的战略港口奥德萨遭到空袭。市政府透过 Telegram 发出声明稿表示奥德萨遭受导弹袭击，而这份声明当中没有说明导弹攻击了哪些目标，但是可以看到城镇中冒出阵阵浓烟。奥德萨的政府发言人布拉丘克对电台表示，一个关键的基础设施被击中，但是没有人员伤亡。俄罗斯国防部则在周日发出声明，宣称俄军从海上和空中向一个炼油厂以及三处燃料储存罐发动导弹攻击。奥德萨是黑海沿岸重要城市，是乌克兰最大的港口城市，拥有100万人口。乌克兰的海军总部也设立在此。目击者声称，燃料库在天亮之前传出至少6次的爆炸声响。